距离抢救出院已经1个月过去了。这1个月除了好好休息，还做了一个很大胆的测试。今天我带着测试的结果回来了，就是上条视频没告诉大家的过敏原筛查结果，是猫毛、尘螨还有牛奶。医生叫我把猫送走，不能再养猫。当时脑子瞬间一片空白，情绪极度的崩溃，完全无法接受这个事实。住院期间，我还好几次尝试着跟医生试探是否有任何可能无需送走它们，但答案都是必须送走。出院回家一看到4小只，眼睛就看不清了。回想着12年前从捡到阿咪开始，到现在整整齐齐一家子，他们不仅像我的孩子，更是我的家人。12年了都没事，只是偶尔会翻鼻炎。没想到阳康后一下却如此严重，回家那时候都要戴着口罩，我真的没办法把他们送走。于是我开始查阅跟了解更多类似的情况。既然我之前有过的症状都是轻微过敏，那么体内肯定是有一堵免疫的墙，只是阳康之后被击垮。如果努力提高自身的免疫，并且尽量避免接触过敏源，那是不是又能重新筑起这堵墙？牛奶不喝就行了，尘螨勤打扫也不是大问题。而所谓的猫毛过敏，并不是猫毛本身，而是对猫咪的唾液、皮屑、肛门腺等分泌的VOD万球蛋白颗粒过敏。所以我开始做以下几件事：首先是把家里容易藏污纳垢的猫抓板、地毯全部都扔了，然后是勤打理洗漱，每1到2天就用免洗手套清洁它们全身，用梳毛机梳理浮毛，这样结合既不会到处飞毛，也减少了它们身上的过敏源。然后我还找到这个爱猫过敏人士的救命干洗液，它能分解VOD万球蛋白，每周喷涂1次就能大概率的降低过敏几率。最后是建立无敏区域，我把这个房间单独给他们当猫房，买了这种拉链的网纱门，就可以不用关门，里面还放了台空气净化器，这样他们出不来也保持家里的空气流通。每天进去铲屎、打扫卫生，互动也在这房间，家里真的干净了许多。经过这1个月下来，我鼻炎都没有再犯过，没有出现咳嗽或皮肤痒的症状。看来我成功适应了，尽管需要比之前花费更多精力跟耐心，也不能再过于亲密的贴，只要他们能留在身边，我就心满意足。我也正式走上了抗敏之路。接下来每隔一段时间，我还会继续去测过敏源，观察自己体内的数值，这些都是基于我自己本身情况的一个分享。每个人的情况都不一样，大家还是尽量遵照医嘱，希望所有人都健康无忧。